不是UT，這個面罩臉啊，這發光手炮呢？你這款有這東西嗎？你就往封面上印。Hello， 大家好，我是杨917。今天呢，带来這款 UT 的变4大黄蜂啊。這個最近呢 ，SS 变4大黄蜂也是要發售了。在拿到 SS 变4風之前呢，就先評價一下這款 UT 的变4大黃蜂吧。這個說實話啊，我總體玩下可以說體驗是非常差啊，就甚至可以說是我今年玩下變形體驗最差的一個玩具啊。就這款变形时候可以說车头干涉真的非常厲害啊。就而且車型合缝也是非常難受啊！就第一次变形大概花我2個小時才把它變得像樣一樣，就後續那些合縫真的究極折磨。然後看一下這個封面啊，這封面上這個頭雕是面罩臉，並且可以看到這手炮也可以發光的。就這個面罩臉頭雕在這一款裡面是並不附赠的，就只有你買了 UT 毒刺的話才会給你這個面罩臉。就你要單買這一款的話，本身是不附帶面罩臉的。UT 也就仗着買這款人全是圈內人啊，就你要是圈外人想買個大黄蜂。一搜買到這款，就一看这封面有個面罩臉，就完全沒有，這怎麼想的？還有這個發光手炮啊，就我第一次看到的時候還真以為這款手炮是可以發光的，但實際上並不行啊。就這款手炮裡面應該是沒有任何燈組的，而且我也找不到什麼地方放電池啊。你要想的話，你可能可以自己裝個燈組進去啊，但是本體並沒有燈組啊。就所以說這個封面我真的是差評啊，就是 UT 怎麼想的？然後接下來看一下這款玩具本身吧。首先說一下這款料子，就首先呢，之前 UT 我只買過一個騎士柱啊。就後面其他我全部都沒有入過，就只入過一個騎士柱。然後之前說一下，這個騎士柱之前有一次打掃的時候從架子上掉下來，然後當時直接斷腿了。然後後來我自己修也沒修好，就所以說這個人形没辦法进行對比了，只能說後面做個車型對比了。你要說料子的話，我個人感覺這款料子算是比騎士柱進步了不少，就至少拿手裡是有那種墜手感的。就這騎士柱我當時拿到第一反应就感覺有點輕飄飄的，所以說感覺這個料子對比骑士柱應該算是進步了不少了。就至少沒有出現骑士柱那種一摸就感觉非常薄的那種料子。不過這款这個收邊倒角是做的一般啊，就感覺跟這個騎士柱半斤八兩。就說到這個騎士柱，讓我想起了我早期有一次在群裡面跟別人對線的經歷啊。就當時我在群裡面抱怨說這個騎士柱就是塗裝看起來又暗，然後料子玩起來又薄。然後當时有人就很不服氣啊，就跟我一直在那辯，結果辯到最後那個人直接來一句：不是吧，不會真有人買騎士柱復仇版吧？就我看他這樣子就沒有回他了，就心裡想着買復仇版怎麼你了？這款我只能說，你要拋開還原度來說的話，它的造型還是可以的。但你要真糾結還原度的話，它的還原度實際上不太行的。就首先是這個小翅膀，這小翅膀在電影裡面是並沒有出現的，就純粹是這款玩具它因為變形妥協而加上去的。然後背後這個飛輪雖然說看起來還可以啊，但實際上它這個造型也並不還原啊，因為電影裡面實際上它是4根桿子，每根桿子各連一根飛輪啊。而不像玩具這樣兩飛輪連在一起。雖然說電影裡面出現大黃蜂背部的清晰鏡頭真的非常少啊，但是從電影裡面少數的清晰鏡頭可以看出來啊，這大黃蜂背後確實是4根桿子。也就是說 SS02 這個後面這個造型實際上是做對了的。UT 這樣處理，我個人是認為它是為了變形而妥協的。因為說實話，我自己看電影都能看出來這個細節，UT 他們都能把背後這個細節摳出來了，不可能說沒有注意到這個飛輪的擺法。然後裡面這個飛輪它中間這造型實際上跟這個毒刺是做區分的。UT 毒刺這個飛輪造型跟 SS02 這個實際上差不多，這個其實算比較好評的，因為這個變4大黃蜂它這個變形挺抽象的，它這個飛輪實際上是這邊這個輪的中間這一塊啊，就我不知道算輪毂還是我看有人說什麼輻條啊，這個我不太清楚。就大黃蜂這個輪子跟毒刺這個輪子實際上不一樣啊，所以說飛輪做的不一樣，也確實比較還原電影的，就這個細節確實可以給到好評的。然後是這個肩甲問題啊，由於這個大黃蜂是直接改了毒刺嘛，所以說這個肩甲直接繼承了毒刺那個結構啊。但不管從攝影圖上還是電影裡面截圖都可以看出來，它這個電影裡面這個肩甲並沒有那麼高啊，而且肩甲用車頭側面這個結構，你放在毒刺身上是对的，但是放在大黃蜂身上就不對了，就這裡感覺是有點尬改了。就我個人感覺，你這個肩甲你想辦法給它換朝向，這整個觀感都比現在要好很多啊。而且你要玩過的話，就會發現這個整體這個造型實際上是有點像 SS02 的，然後 SS02 我個人感覺又像是在變4大黃蜂的基礎上做的改進啊。所以說這款游戏裡變車頭那會兒，就尤其感覺到這個結構非常像這個變4大黃蜂了。然後這款比例上感覺有點不太像 MPM 比例的，就可以看出來它跟 MPM03 基本上差了一個頭啊。雖然說 SS 的變4大黃蜂目前還沒有出啊，但畢竟毒刺已經出了。然後電影裡面毒刺和大黃蜂感覺上是差不多高的。這邊拿出 SS02 和 SS49 來進行對比啊，可以看出這個身高差異最多也只差半個頭啊。然後這邊這個小臂這個結構其實也挺難受的，因為它變形結構是可以旋轉的。但可以看到這邊只有一個單向鎖定啊，就這一側並沒有做任何鎖定啊，所以這樣旋轉是可以直接把它給轉開的。就這個在把玩時候经常就莫名其妙轉開了，就把玩时候其實非常難受。
然後這款这個胸部比例可能有些朋友也会感觉怪怪的，主要原因是因为它这款腰部由于收纳了很多车壳嘛，所以导致这個腰部看起來非常的寬啊，就比攝影圖要粗非常多了，就導致它上半身胸腰之間那個過渡的那個曲線直接就沒有了，所以它這款這個胸看起來特別窄啊，就這個身形反而跟這個變色這個身形看起來有點像了。然後這款還有一些上色問題啊，除了一些這個比較明顯這種偷色以外，它就可以看到有一些地方這個黃色明顯是有色差的，就這種地方這個黃色明顯是泛黑啊，這應該是它在黑色零件上上黃色導致的。就我這邊舉個比較直觀的例子啊，就是這個榮格，我這邊本來想給它塗點白色，讓它配色看起來更像 IDW 漫畫裡面那個配色，但這邊可以看到我在橘黃色塑料上面上白色是很難蓋掉橘黃色這個塑料這個顏色的，所以最後這塊基本上就是粉色，這一塊應該是同樣的原因啊。我本來是這麼想的，這問題是你 UT 能告訴我這個怎麼解釋呢？就這塊也是在黑色塑料上上漆，問題為什麼這一塊就沒有色差呢？就反而你這一塊是有色差，就你難不成兩個地方漆上的厚度還不一樣嗎？然後順帶一提啊，我這個右邊這塊，不管是這個還是這塊，都是賊鬆啊，就不知道這是通病還是我中獎了，就可以看到這塊賊鬆，感覺跟完全沒有阻尼一樣的。然後裡面這塊也是啊，就它這個側台是兩段的。就更裡面這段關節直接不舉了，像這邊裡面這一段是完全沒有問題的。那噴完以後說一下這款好的地方吧，就它把這個電影院這個導彈給做出來了，而且這個導彈是可以一體收納的，就像這樣子，就這個還是給好評的。然後這款是把這個輪子位置給做對了，就變4大黃蜂雖然說它的造型跟3部曲大黃蜂差別很大，但輪子位置實際上是差不多的，就也是肩膀後面2個輪子，然後腳上2個輪子，就這款算是把這4個輪子位置給做對了。就不管是變4還是即將發布的那個 SS， 它這4個輪子位置都是錯的。那麼接下來看一下這款的配件吧。這個配件給了一個氣前炮，然後一個戰刃，2枚這個毒刺導彈，然後還有一個天靈蓋啊。就這個天靈蓋實際上是原裝天靈蓋啊。我現在裝的這個天靈蓋實際上是配件天靈蓋啊。這個天靈蓋安裝方法就是這樣子，把天靈蓋拔起來，這挺難拔的。OK， 就是它前後有2個卡扣，然後把配件天靈蓋裝上去。這個天靈蓋這個配色感覺更類似於3部曲大黃蜂那個配色，然後這個配件感覺更類似於變4的配色。但怎麼說呢？說實話，我感覺2個配色都不是特別好看。然後是這個毒刺導彈啊，這個導彈應該只有毒刺用過，大黃蜂似乎也沒用過這個導彈啊，應該就直接把毒刺配件給複刻過來了。具體安裝方法是這邊這個凸起對應這邊這個孔，給它裝上去，具體就是這個效果。這個怎麼說呢？也算是一種玩法吧。但這樣的導彈配件在車型又裝不上去啊，就只有人形能安裝啊。然後這款還給了很多這種像飛輪這種替換件一樣的東西啊，就我不知道是做什麼用的，就感覺我這個飛輪似乎也沒有需要替換的地方。這款這個紙製品也只有這一張人物說明卡，這個應該是信用卡材質吧，至少不是硬紙板材質啊。就這款是沒有指示說明書的，就這款只給了一個說明視頻啊，而且這個說明視頻應該是跟別的 UP 主合作的，就那個 UP 主拍的只能說是比較有觀賞性吧，就別的就不多說了。除了導彈以外，這個手刀和手炮這個安裝也是要自己摸索一下的。手炮安裝2個方法，一個是通過這邊這個比較小的凸起去對到這個孔上面去，然後手炮安裝需要把這手往下來一點，裝完就是這個樣子。這個蟹鉗炮裝上去以後效果還是可以的。我由於我這塊不舉了嘛，所以說我只能這樣拖着了，不拖着的話就直接這樣了。這種安裝方法必須把這個導彈給翻起來。另外一種是通過這個長凸起對應這邊這個長凹槽給裝進去。這種的話感覺有點太長了，就我個人不是特別喜歡這種搭載方法。手刀搭載也是同樣方法，通過這個長凹槽給它插進去，但這塊很緊，就需要用點力气才能插進去。這個手刀大黃蜂应該也沒用過，就應該也是直接把毒刺這個配件給搬過來了。但手刀搭載以後還是挺帥的。說到這種凹槽啊，它背面有一塊這個樣子的東西，但我不知道這做什麼用的。就你要說配件收納，這也收不進去啊，就這個凹槽明顯很大。侧也插不進去了。接下來講一下可动吧。頭部抬頭是這麼多，低頭是這麼多，側頭是幾乎沒有。頭部360度轉是沒問題的，手臂360度轉是可以的。然後側台2段關節啊，但2段關節也只能這樣子，因為這邊這個肩胛干涉實在太厲害了。就這款上半身可动最大的這個蛋疼的地方在於這個肩胛，就這個肩胛真的干涉非常厲害。就你要做這種側舉開炮到一定特定角度的話，這個肩胛也容易跟這個翅膀干涉。就這個翅膀我一般喜歡是盡可能把它往下壓啊，但是這個翅膀就是還是太明顯了。就肩炮你要做這種側舉開炮，就只能把這個翅膀抬起來，胳膊這邊曲肘
可以超過90度，剩下又被这个肩胛干涉了，所以说剩下弯不过去了。但是可以看到它这个旋转，哎我靠，这个肩胛真难受啊！这块又松掉，就只要这个肩胛一松掉，這邊就直接鬆開了，哎，這邊也是鬆的要死啊！上半身這一塊真玩真難受。但可以看到它平轉關節的這一塊啊，像它上半部分這個曲尺關節就直接沒用了，就平轉的話只有90度不到啊。手腕是可以旋轉啊，但是由於這個後面這個臂甲干涉，所以到不了180度，就可以看到這邊會干涉掉，就即使把手掌攤開來也不行，主要根部這塊干涉，除非說你把臂甲半變形給拔起來，這樣可以旋轉。手掌是4根手指，就每根手指都沒有塗裝啊。拇指腕是3段關節，就根部有一段球關，然後上面2段關節，然後其他3指分別2段關節，都單獨可動的，並且根部也可以往內收。腰部平轉，把彎腰解鎖一點來防止干涉的話，是可以到稍微大一點角度的，就可以到這麼大。然後彎腰是這麼大，就雖然說這個彎腰也是這個斷腰式彎腰啊，但是有總比沒有強嘛。前期是這麼多，後期只有一丁點，給它閉上一點的話，可以到再大一點。然後到下半身把玩最蛋疼之一就是一個側抬，就這麼點，就不能再大了，就這塊已經干涉了，就這麼點。你把彎腰解鎖一點，可以稍微再抬一點點，就只有這麼多了，就非常小。然後平轉就這麼點，就這個平轉也是非常小，就是它這款一個平轉一個側抬，就這兩個大小限制直接把下半部分這個擺一些比如那種張力比較大的 pose 直接給限制死了。然後屈膝雙關節是這麼多。然後這邊這個捕捉關節是要手動調整的，然後腳部的話內接是這麼多，這個內接還挺大的。然後變形關係啊，有的往前接地啊，你要想強行往後的話，只能通過調整這個腳後跟這一塊啊，但這塊的話很容易脫落啊，就我不太建議你用這塊進行往後接地支撐啊。就這款的可動導致我也感覺它並沒有什麼玩頭啊，就這款玩起來還挺難受的。就可以看到我之前擺 pose 的時候也擺不出什麼特別好看的 pose 啊，當然這也是我能力有限啊，就我實在擺不出什麼特別好看的 pose 啊。這一塊這個肋部還還原一個比較小的這個細節啊，這實際上對應就是這一塊啊，但這塊可以看到它並沒有做對塗裝啊，就它雖然塗了銀色，但電影裡面實際上是黃色。剛變4那個模具的話，如果你買了5人套那個版本的話，它就會給你黃色，但這塊直接給了純銀啊。那接下來就看變形啊，這款這個把玩差也一大部分體現在變形上啊，這變形真的是給我變得難受死啊。就這款的話可以說下半身變形還挺不錯的，然後上半身拆車殼可以說還算可以接受。但後面拼車和拼車頭真的是非常非常難受啊！而且這款車頭變形可以說很難不用塑料陣線來進行變形啊。就雖然說我之前說這款料子已經比之前要進步一些啊，但不代表說它可以經受得住那個韌性變形啊。就第三方加韌性變形其實挺危險的，就我只能這麼說。就這款只有這一塊用了這個比較偏軟的塑料，就可以撐得住韌性變形的那種。那麼還是跟之前一樣，就是我正常變的時候不說話，到我覺得需要講解的時候再說話了。那麼接下來開始變形吧。這邊順帶一提啊，這塊非常容易這個脫落，就你變到一半這個脫落，這屬於正常現象，直接給它裝回去就可以了。
這邊這個凸起雖然裡面也对應一個插槽啊，但這一塊基本上起不到什麼固定作用啊，就直接只插这一塊就可以了。啊，那么一条腿就变完了。这个腿变得虽然说还挺复杂的，但是说實話，這個腿的這個結構設計其實還可以啊。就这邊這個卡扣非常容易彈開啊，就大家要扣緊的話，一定要用非常大的力氣扣啊。OK， 這一塊看起來像是完成了80%啊，但我可以說這塊實際上是完成50%啊，甚至可能可以說只有20%啊，因為真正難受啊就在合縫這塊。這邊先把中間塞進來，然後可以看到裡面兩個卡扣要卡進去，然後上面這塊先把這邊往裡面卡，關鍵是你要把上面給翻到外面來。我去，這是真難翻。OK， 應該裡面鬆掉了。OK， 這裡也一樣。OK， 然後前面可以看到這邊這個卡扣對裡面那個洞，兩邊都有，來卡進去。然後我一般習慣這邊解決差不多以後，再把後面扣下去。
OK， 這個是最難的一步啊！就我第一次變形的時候，大概在這一塊合了40分鐘啊，真的不騙你，40分鐘啊，全都在这塊，因為這一塊的干涉真的非常非常嚴重啊。就是我大概摸索一下，就是先把這塊往裡面合，然後這塊想要往上抬，這塊必須用塑料韌性啊，非常難受。我靠，就想要把它卡到這根軸這邊卡上去了，然後這邊往裡面卡。我靠，每次這邊心驚膽顫的。先卡成這樣的，因為现在這塊不能完全卡進去，就後面這一塊的合縫需要這一塊先保持開啟的。就剛剛這塊變形，大家也可以看到啊，就是手這塊變形實際上非常繞啊，就可以看到有非常多這種沒有什麼邏輯的地方。就我感覺手這塊这個設計真的是整款裡面最大的敗筆啊。我靠，終於完成80%了。然後剩下一部分就是可以看到裡面有一個暗扣啊，給它扣上去，就是之前扣中間那一塊的那個地方有個暗扣。我靠，這怎麼那麼難扣？我给扣上去了，就可以看到裡面那個黑色的，然後黑色上面一塊看起來有點亮的那塊，就是那個孔，也給它扣上去。然後這塊中間實際上也有個卡扣啊，剛應該扣這個暗扣的時候，順便把這個給扣進去了。剩下就調整這些合縫了啊，這合縫也真的是非常惡心啊！但我上次調整過一次，大概知道怎麼調整。OK， 我能調整到最好狀態也就這個樣子了，就可以看到我現在聲音已經比剛剛累很多了。然後可以看到這個變完形一地碎屑啊，這不僅僅是因為它這個變形很蛋疼啊，也是因為在屏幕面前變形實在太累了。就後面這塊可能有的 UP 主可以把它合上啊，但我個人實在合不上啊。
就可以看到我这个已經嘗試給它合的稍微好一點啊。就我第一次變形這一塊比現在開的還厲害啊。我這次是因為我嘗試把這個往下按，就可以看到中間這塊有個斷層啊。我嘗試把這個往下按，哎我靠，錢又死了。所以說才能確保這一塊稍微這個縫小一點啊。然後前面這塊這個縫我也沒辦法解決。就這個車型，你要說這個變形手感跟它之前那個擎天柱比起來，那真的差遠了。就擎天柱這手感能直接把這個給爆殺。就剛剛那長串調整，我就直接給它快進了。但如果你仔細看的話，就會發現中間那長串調整，很多時候就前面這塊這邊鬆那邊鬆，就你插完這塊那塊鬆，插完那塊這塊鬆，非常非常惡心。這是和同場 U1 擎天柱的一個對比啊。這個載具比例上感覺上還算可以吧。這個兩個載具放在一起，確實還算挺漂亮的。當然是忽略身上這些合縫啊。然後這裡再拿出 MPM03 來進行對比了。這變完這款 UT 再變 MPM03，那這個心情真的是非常舒暢啊！只能說 MPM03 是真的不錯啊。可以看到這個車型上 UT 這個車型跟 MPM03 比，反而這比例差異倒不算特別大。就 UT 這個車型可能算稍微長一點啊，但可以看到寬高跟 MPM03 實際上都差不多。然後這個 UT 這款車型本身的話，這滾動性很差啊，可以說基本上滾不動啊。就雖然說是4個輪子全是這個橡膠輪胎啊，但可以看到單獨滾動性也很一般，尤其是我這邊有的輪子基本上滾不動啊。就這個輪子感覺應該是鉚釘打太緊了，就導致它根本滾不動。真正拿出變4大黃蜂來進行對比啊，就可以看到它這個輪子實際上它這個塗裝不應該是這樣子的。就我手上這款 MPX 的話，它這個輪子這塊實際上是沒塗啊。就我之前做 MPX 的時候也說過，就是 MPX 雖然說它全身這個漆面覆蓋率比較廣，但它實際上分色是不如這個5人套那個版本的。就實際上電影院這個輪子應該是上色的，但是 MPX 這個輪子並沒有上色。就這款 UT 的這個輪子它也沒上色，就它直接用的是一個原色，或者有可能它上色，但是這個顏色比較偏深啊，就我這塊沒太看出來它到底有沒有上色。然後車型你從側面看，可能感覺看着還好，但一旦轉到正面，你會發現它這個車型非常寬啊。你跟這個變4大黃蜂一對比，你就感覺差別其實挺大的。就這款畢竟是用這個原本車型是跑車這個毒絲來改的，所以說這個車型它比例寬怎麼說呢，在我預料之內吧。但是你這比例寬的話，就是看起來確實很不還原啊。就我對這款評價跟之前那個 SS304也一樣啊，就是完全不推薦購買。就除非你真的非常喜歡毒絲風，而且你也不想變形，那你可以買買看。其他的我是完全不推薦購買。就我這款把玩体驗真的是非常非常差，尤其初次把玩那會兒，真的是讓我想到之前玩一個九丈擎天柱那會兒，就是怎麼合都合不上那種感覺。就是我聽說毒絲手感要比這款好很多啊，但是我沒買毒絲，所以說我也不知道毒絲手感到底怎麼樣，而且毒絲比這款還要貴100。就總結來說，就是完全不推薦購買的一款產品。那麼這就是這期視頻的所有內容啊，大家下期再見吧，拜拜。